好了，学弟们，又出来钓鱼了。应这个粉丝们的要求啊，我今天说一下这个找标点的问题。看这个标点，哎，中！能看到这是一段急流啊，我打的位置是靠近岸边那几块大石头下面的缓流区，这就叫集中找缓。有很多那个刚入坑的兄弟们啊，然后搞好了装备之后，总是抱怨啊钓不到鱼，总打龟，其实就是不会找标点啊，找标点这一关没有过。漂亮，看这小斑纹。微物路亚找标点啊，就要记住是急流浅滩，然后急中找缓，缓中找急。好，走吧。好，我们再看这个位置啊，急流旁边的2块大石头中间形成了一块稳水区，这里一定有鱼啊。中，好，看到了吧？这个急流啊，就是一条通道。这个鱼呢，它逆流而上啊，它就需要在这种地方歇个脚啊，喝点茶，休息休息。这就相当于这个驿站，通道旁边的驿站啊。哇，看这小鱼多可爱！这斑纹，6道杠呢，级别不低哦。还有这里啊，看到没有？是大石头后面的一个环水区，这里肯定会有鱼啊。中，好，来，找标点啊，其实就是把这个目标鱼的习性了解清楚啊，然后再根据你的水情还有天气，综合去判断，然后我想这个打龟的概率啊就会大大降低。其实呢，微物路亚并不难啊。好了，简单愉快，兄弟们。